丰田终于暴跌了，旗下四款车型现在纷纷降价，不仅动力强、油耗低，后期的养车成本也是很让人满意。这样的价位买来家用难道不香吗？特别是最后一款车型，目前跌至11万可入手，买来家用真的是太合适了。第一款丰田 RV4 荣放，这款车作为一汽丰田 SUV 的鼻祖，也是更新换代了好多年，并且它成功开创城市 SUV 的品类。虽然现在时过境迁，但是它又以一个全新的姿态展现在了广大网友的面前，而在外观方面也是一大亮点，大面积的镀铬饰条进行点缀，再搭配着黑色的中网，前脸的设计非常有层次感，同时 LED 大灯和丰田的车标镶嵌其中。年轻运动感十足，这款车同样继承了丰田出色的油耗表现，后期养车成本特别的低，能够为你省下不少钱。只不过内饰方面比较简约，以实用性的风格为主，中控分为两层，使用的都是不同的颜色，很有立体感。再搭配着全液晶仪表，给整车的内饰带来了极强的科技感。动力方面，搭载了2.0升自然吸气发动机，2.5升双擎版本，马力218和222，扭矩221，匹配 CVT 变速箱。总的来说，这款车非常的适合家用。现在官方指导价17.5万到26.8万，很多地区优惠能够达到25,000左右。目前它的入门级车型只需要15万多，这样的优惠力度，你难道不心动吗？第二款丰田亚洲龙，官方指导价19.8万到27.9万，它作为中期改款的车型，变化并不是特别的大，只不过在细节方面得到了提升。外观方面，大嘴式的进气格栅颇有气吞山河的气势，前脸的辨识度非常的高，再搭配着全系 LED 大灯。夜间行车安全有保障，这款车车长4米975，轴距2米870，在同级别车型中，它的车长和轴距都比较有优势，并且相应的空间也会好一点。有一说一，亚洲龙的内饰相比同级别的车型更加的有质感，真皮包裹的方向盘，再加上多功能按键和中控台大量的软质材料进行包裹，显得更加的稳重。动力方面提供了3套2.0升、2.5升和2.5升混动版，能够充分满足不同消费者的需求。混动版本采用的是2.5升发动机加电机加 ECVT 变速箱组成。在降低养车成本的同时，它也是增加了不错的行驶质感。建议你入手它的2.5升自然吸气发动机，开起来也是十分的柔和。总的来说，这是一款既兼顾商务又满足生活的车型，在20万到30万的价位里面颇具有竞争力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第三款丰田凯美瑞，起售价17.98万到26.98万，现在优惠能够达到22,000左右，优惠完以后裸车只需要16.18万，落地是在18万左右。推荐你入手它的2021款2.0精英版，这款车最让人满意的就是它的动力方面。搭载了2.0升自然吸气发动机和 CVT 变速箱，马力178，扭矩210，这样的动力起步的时候也是非常的强劲，超车也是游刃有余，并且百公里油耗低至 5.5，实际来开的话要达到7个了，也是很经济省油的。这款车车长4米885，轴距2米825，空间方面表现也不错，后排坐三个人也是没有什么问题。要知道它毕竟是一款中型车，让你在里面翘起二郎腿都不是问题。而后备箱的空间也是能够放两三个大号的行李箱，有着不错的储物空间，座椅坐上去很柔软，舒适性也很高。只不过内饰方面的设计中规中矩，只配备了8英寸的中控屏，科技感这一方面只能说一般般。不过它的安全性还是很让人满意的，像前后排头部气囊、前排侧气囊，这都有配备，能够充分保障你的行车安全。第四款丰田锋兰达，作为丰田旗下的入门级 SUV， 主打的就是家用 SUV 市场，指导价12.58万到16.98万，现在优惠完以后只需要11万多就能入手，我个人感觉还是很划算的。外观方面采用了半闭合式的进气格栅设计，造型也是比较犀利，也是能够给你带来一丝粗犷的气息。车身侧面的腰线营造的也是优雅流畅，车尾则是呈现一种比较柔和的风格，很符合年轻人的审美口味。内饰方面，4.2英寸的液晶仪表虽然算不上特别的奢华，但也算简约大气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后排空间的表现还不错，后备箱容积能够达到438升，同时也是支持比例放倒，能够满足家庭出行的装载要求。动力方面搭载了2.0自然吸气发动机，功率126，扭矩205，匹配 CVT 模拟十档变速箱，给你带来舒适大空间的同时，它也是兼顾了动力以及燃油经济性，可谓是年轻家庭用户买车的首选。这样一款车，你会心动吗？以上四款车型现在优惠力度比较大，入手也比较合适，你有什么看法吗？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我是车圈大哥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